今天来一个酱香口味的面包蟹啊，很久很久没有吃过了，开壳，当当当当，但它肉现在是真不肥啊，到季节可能是，钳子被煮掉了啊，来一块大肉肉了啊，我塞，不怎么肥这个啊。会有那么一丁点的高，你看，捞，黄，哇，好鲜啊！来个钳子，哎呦！